Sammy 最近除了在社交平台 po 自己做运动的相，还有他落区派口罩的片段。于是他就拍片清唱卢口音的垃圾。长流恋与你家，从沉溺中结疤再发芽，情爱就似幻化，残骸终会腐化，庭院中最后也开满花，被世界遗弃不可怕，喜欢你有时还可怕，没法再做那些牵挂，比不上在你手中火化，不需要完美得可怕，太快乐如何招架，残忍不好吗？卢口音都有留言噶，你哋又觉得 Sammy 唱成点呢？不需要完美得可怕，太快乐如何招架，残忍不好吗？灰烬里被彻底消化，爱以后全无牵挂，什么都